欢迎收看魔法课堂，大家好，我是小 P。 一天三餐呢，提供我们身体所需要的能量，偶尔我们选择的下午茶、水果或者是甜点，不论你是为了心情好或者是为了身体健康，但不可否认的呢，这些食物都影响着我们的身体健康还有皮肤的状况。那因此我们在今天的课堂当中就要跟大家来聊一聊，吃些什么东西可以让你的身体变得更好。最近呢，我总是感觉很累，就是感觉非常的困乏，皮肤感觉也特别的差，头发也特别的枯黄，食欲也不好。于是呢，我就去看了中医，但是呢，中医又什么都说不清楚，然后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解决。老师，我该怎么办呀？刚刚你说的这些状况呢，我相信是很多都会当中生活的男女会碰到的状况，尤其是25、26岁左右的女生呢，明明年纪很年轻，但是常常这里也不舒服，那里也不舒服。所以综合你刚刚说的状况呢，我觉得你的身体里面呢，应该就是缺少维生素 B 族。维生素 B 族有12种以上，被世界一致公认的有9种，全是水溶性维生素，在体内滞留的时间只有数小时，必须每天补充。它是所有人体组织必不可少的营养素，也是食物释放能量的关键。老师太多术语了，听不懂。好啦，简单的来说呢，维生素 B 族呢，就是我们身体里面的糖、蛋白质还有脂肪在代谢过程当中呢非常关键的物质。那如果缺少的话呢，就会像你刚刚说的，很容易记忆力衰退，对，很容易疲劳，甚至你的头发容易分叉，对，还会长痘痘。是，它还会影响我们的肠胃，像刚刚说到你会长痘痘，甚至呢有一些人的皮肤也会变得没有光泽，对，所以每一天要摄取足量的维生素 B 族是非常重要的。那我应该怎么去补充维生素 B 族呢？一般我们在生活当中的一些食物啊、水果就可以补充到维生素 B 族。那经过科学统计呢，一个成年人一天所需要的维生素 B 族呢，大概需要8斤枸杞、5根香蕉，还有半斤猪肝。里面可以摄取到8斤枸杞啊。对，这也实在太多了吧，我能不能只吃香蕉来代替啊？那如果你爱吃水果的话呢，你平常可以多吃一些猕猴桃、梨、葡萄还有香蕉。那不如我们现在就来做一杯充满维生素 B 族的这个果汁吧。好啊好啊。我们这次所需要的材料呢，需要1根香蕉，因为香蕉呢它比较浓稠，所以做出来的果汁呢会比较有饱腹感。因此呢，我们还需要1颗苹果。除此之外呢，我们搭配上牛奶跟适量的蜂蜜就可以了。那我们第一步呢，先把香蕉切块，好，把它放到盘子里面备用。然后呢，我们也把苹果切块。接着呢，我们就可以榨汁了。首先呢，我们先把苹果放进去，然后我们就可以把香蕉也放进去了。接下来呢，我们就倒入适量的牛奶。最后呢，再加入适量的蜂蜜就可以啦。让它搅拌均匀之后呢，果汁就好了。好啦，一杯浓浓的香蕉苹果牛奶就完成了。好啦，果汁做好了，请你喝。尝一下哦。真的很好喝哎。好浓哦。对呀，但这个果汁我觉得虽然特别好喝，它这1-2杯它就能补充我们每天需要的维生素 B 族吗？如果你是属于非常忙，没有时间可以固定的来摄取食物当中的维生素 B 族的话呢，我会建议你可以透过这种很方便携带的保养品。那这个呢，是在日本现在卖的非常非常好的一个 Chocolate BB 的小蓝瓶，它名字呢其实是 Chocolate BB Lucent。
那它里面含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C 还有维生素 B 族，它都是属于活性的维生素，所以它吸收的效果呢会比普通的维生素好，就可以解决你刚刚说到容易疲劳啊、抵抗力低下的问题了。还有头发呀、比较枯燥啊，对，就可以改善这些困扰。原来这个是维生素 B 群呀、我在日本的时候有看到它啊。真的吗？对，但是我看它这写的 BB 两个字，我就会以为它是 BB 霜。不是啦，吃这个呢除了对身体健康有帮助之外呢，它对皮肤的美容也有效。是吗？因为它里面有从蛋壳里面提取的一个氨基酸，它可以帮助人体淡化黑色素，刚好现在是秋天，可以帮助我们的皮肤呢恢复一个夏天受到紫外线照射之后晒黑的困扰。哦、那这一瓶是老师您从日本带回来的吗？对对对，但是现在国内还买不到，但是同一个厂家呢现在在天猫店里面有这个 Chocra BB 的饮品、就是你打开来就可以直接喝。那还真的挺方便的，而且味道还蛮好的。闻一闻，它除了可以直接喝之外呢，你也可以加在你平常的比如说牛奶啊，或者说你自己制作的果汁里面都可以。那这个就可以加在我们刚刚那个果汁里面。对对对对对，试一点点。你要加进去喝？我想加一点点尝尝味道、味道会蛮好喝的。先加一点点试一试，真的很好喝耶。为身体补充足量的维生素是非常必要的，不只是维生素 B 族，还有维生素 E、维生素 C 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不管你的工作再忙，也要为身体补充足量的维生素。那大家可以多吃一些蔬菜啊、水果，就可以补充到足量的维生素，那对身体、对皮肤都是非常有好处的。我们今天的课堂就到这边啦，下期再见，拜拜。